的小酒来去，咱来去来去洗牙齿。年轻人看到这个洗牙齿，他们的感觉会是如何？为什么后面要广泉神仙下凡呢？我比较喜欢他以前的样子，他现在很屌。这首歌也是我们一唱，大家都跑过来看，隔壁卖膏药就没有生意，再去找一个跳脱衣舞的。哇！跟阿贝同第一首歌听我唱到第十二首，他说：“今晚十点，美丽日记，小明星大跟班。”